你开车有没有？如果车上有异音，会不会真的全身发麻？我跟你说，我一定会把问题找出来。那很像虫在咬你耶，那你又抓不到。在哪里啊？如果你有这样子的困扰，你也刚好是在中部，在台中，他们也可以推荐海域国际车业。哇，阿嘎专门在帮人家找异音，他专精做底盘，厉害！改装，像避震器啊、卡钳、保养、定位，他们这边都有。148 3D 定位，康科的那个平衡机都是用最好的。你只要让它定位过一次，你只要让它改装过一次底盘，绝对意犹未尽。没错，喜欢吗？下方留言。